桂林又在下雨了，昨天下午一直下到现在都没有停过的。表妹他们昨天上来了，然后给我带了有好多东西，还给我带了土鸡啊。我老公在那里给我在砍土鸡，准备煲汤。哦，这么多一盆，你不要把它全部煮完，留一点出来哦。肯定要留一般这个要分三次煮。分三次煮。你帮我砍了鸡把腿没有？我不吃把腿了。我把那个肉取出来。好吧。等一下那个骨头滑，骨头炖，肉还肉。可以。这样子就没那么肥啊。嗯，你快点，你快点炖嘛，等一下你要去抱小孩的。看我老公为了炖鸡汤，炖那些汤，还特意买了一个紫砂锅。不是，我感觉我好像我都要出月子了，他干嘛这个紫砂锅才买，我不懂。你不会真的要我做45天吗？平常也可以用。问题是我平常我又很少喝汤。多喝一点汤好，我跟你说。嗯，好多油啊，好肥啊。这个是搞的那个五红汤。这是一个朋友教我这样做的，试一下。他说喝了这个，经常喝这个，他说那个奶水比较多。里面我放了一点这个通草，还有那个枸杞，还有红枣在里面跟着炖啊。现在开始煲了吧？先用开水给宝宝把这个帽子，还有这些全部。消下毒啊，因为上次买的没有带上来，这个纸条我在这上面买了，还没有洗。这样子看一下行不行？看一下，等一下再搓一下。哎呀，天天下雨，不知道怎么搞干，用吹风筒吹。可以。啊？没有买那个洗宝宝的那个专用的那种洗衣服的，所以说只能用开水把它烫一下。不错不错不错，这是大锅吃，好烫啊这个，那个烧鸭啊，香不香？想吃了。这个就没你的份了，你只能吃那个。太多油了。咬下面一点就行。看着都不敢吃。你喝下面一点，上面那个油不要喝。吃点肉啊。这个锅煲汤还可以吧？嗯。这个吃烧鸭啊，嗯，好香啊！这个我炒过的烧鸭你不能吃。你这个是没炒过，我也不吃，我不能吃。哼。干嘛？我坐月子，你也坐月子。你说你这个月不能生娃，不吃、啊？你得长胖了。倒立，没事，炖趴了一样吃，少加2块，1块就够了。拿手拿起来吃嘛。嗯，斯文一点。